27。梁文博这局打得很慢啊，他很仔细地观察每一颗球，其实这和他平时出杆的节奏不太一样，但是这是非常正确的选择，这是一种进步的表现。对，因为这局球确实有一些难度的。34，如果把六分找回去的话呢，六分要放到球堆的最下方的这个地方，那么考虑是不是还是去选择这个五分来打，然后再把这个红球打掉。啊，只是选择六分。35。他不介意这个六分放下来。那你看梁文博这个瞄球以及走动的这个，给人的感觉还是很毛躁，不稳。嗯。我们好像从基础教育的部分开始呢，就不太注意说，当然行为举止是大家都有比较深的要求的，但是比如说你的步态啊，你的行动的样子啊，那这方面的这个指导不是很多。42。啊，这就形成一方面的问题了。哦，这是一个很组合球的组合球，这有吗？这个有吧？上面底下的这个有。哦，厉害厉害厉害！好球好球！他这个时候可以把粉球放回，对，这就很漂亮，非常漂亮。好，在球堆里面如果找不到球的话，就得把黑球下面那个球赶紧处理掉了，就是黑球点位上那个球，点位下面那个。好球，杆法力道控制都是一流。我的脑越打越难啊，因为球堆里面的球呢是越来越紧密了。是想好了走黑球呢，还是想好了走五分？但这两杆打完，对于衔接红球都存在一定的难度。嗯，如果他原来是打算打黑球的话，那么这个球就是走大的。三颗星。三颗星呢，不足以来做到这个最下方的这个红球。也许在他看来是正好有。这球很难打。嗯，正好有。好球。哎，力道上在。好的。还好。嗯。梁文博这届比赛凶啊，这个现在比赛已经打了三天了，出了三杆过百都是他打出来的。嗯，哎，走的不是非常好，不过已经超分了。
63.好球，还是有。嗯，今天这个中带是不准啊。嗯。金龙有一个习惯，要上来练练球。嗯，还不够，打不动了。对，他想拉杆呢，把这个球再横抬过去，打左侧底带。嗯，这个木球的力道不够。跑球想要去吊一下，金龙 16。好准，准啊！Ten. 哦，吼吼，这走的惊喜啊！这打的叫活很细，靠着这个粉球停了两杆球，对，正好精确啊！这局打的确实好看，哎，但是最后的时候拉杆没拉到位。嗯，没打进。这回杆没打进。梁文博 24 and 3。那第一局，梁文博就是以96-16率先拿下。